你们大一教那个课章，弄课章背面话，汉语每日都做弄课章背面话。很海螺来读在带，早行海螺半年后买梅，早行海螺螺半年后买梅，那个要做好我脑海操难。航海螺，来读，在带，早航海螺，半年后买梅，航海螺来读，来就是忍耐，来读在就是金就是咸味，像怎样才能有这个咸味呢？早行海螺半年后买梅，味道味，航海螺来读在带，早航海螺半年后买梅，早就是泽就是盐。你说这个云梦大泽，泽的意思我不理解，就不知道它古代是盐海水它一沉淀就变成盐矿了。皂就是盐。要煮酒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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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